在休业式的这一天，石门区的前华国小要用不一样的方式来度过。北韩在地的园艺社捐赠了龙柏、黑松以及杜鹃等植株，要让学生种下希望。而校长也期许，透过让孩子们参与这些小树苗成长的历程，要在学校里用爱心来浇灌，陪着树苗开心学习成长。今天是国中小107学年度上半学年最后一个上课日，石门区前华国小要用不一样的方式来举行休业式。北韩在地的园艺社老板捐出龙柏、黑松以及杜鹃，要让孩子们种下希望，也美化校园。而时间一到，孩子们在校长的带领之下，到校园的各个角落种下树苗。校长也勉励孩子们要用心照顾，要跟这些小树苗们一起开心的学习成长。我们这边呢，要谢谢那个千惠园艺社的赵老板哈，他捐赠给学校非常多的树苗，有黑松、有龙柏、有杜鹃。那今天呢，就是刚好是期末，然后天气也非常的好，我们就请小朋友呢一起来种下我们的树苗，也是种下希望哈。那希望这个树苗能够健康的成长，小朋友也能够在学园在学校里面呢哈，这个学习非常的好，然后就是跟着我们的树苗一起长大成人。这一次我们有带了榛柏，榛柏有50棵，龙柏50棵，黑松5棵，杜鹃50棵，来送给学校。那老板为什么想要把它捐出来呢？想说，因为本身我就是在地嘛，千惠园艺社嘛，想说啊，这个都是我们北海岸的学校，就是在地的学校。我们在从事园艺已经差不多有30年了，都有一种要回馈给我们在地的，而且这些树种都是我们在地的原生树种。高年级的学生拿着圆锹种下龙柏，而中低年级的孩子跟着导师拿着花铲，在校园的绿地上先挖开凹槽，再种下小树苗，最后慢慢培土。原本东倒西歪的小树苗就站得相当挺立，也期许孩子们要用心浇灌这些爱心的树苗，陪伴树苗成长。树苗啊，从小苗开始就是要用爱心啊，又每天都要去照顾，就像小朋友一样，你给他爱心，他就会长得很好。园艺社老板表示，在地生根多年，今天要用不一样的方式跟孩子一起完成休业式，而这些树苗每一株都是满满的爱心，也希望孩子们可以用爱心来照顾，种下对自己的期许，未来长大毕业也要常常回来看顾，要记得这株意义非凡的树苗，也要记得今天种下的希望。记者廖平涵石门采访报道。